计时吧。怎么这么奇葩的呀？干嘛跑来我这里钓鱼啊？哎，老板，喂，你好，大哥，送你50块钱，要不要？50块钱？对呀、什么情况？送50块钱干嘛？我想在你这里体验一下钓鱼啊。在我这里钓鱼？对呀、来送你50啊你。搞错吧？我这里钓鱼？对呀、你干嘛在我这钓鱼啊？我体验一下。我这里可能钓不上的哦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钓不上来我买，这50块钱我也不要。那可以呀、那你钓嘛？要钓多久啊？我要当着做生意，我也得让客人过来买鱼哦。 10分钟行不行？可以，10分钟，那你钓嘛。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，跟你说。不怪你，我不会耽误你做生意的。行，那你在后面那里去哦。那我先把50块钱给你付了。可以呀、没事。等一下我要计时的哦。放心，你记吧。你去钓鱼场钓鱼再走。哎呀，说都累的不想说了。我就来你这儿感受一下，找找感觉。啊，我卖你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遇到这么奇葩的事。钱给你付了。好，行。我这掉了啊！我就是想来感受一下这个鱼的快感。那我开始了啊！开始嘛，这能吃吗？你看。哎呀，他会吃的。啊？这是我研究的配方，老香了你的，你闻一下。你这东西不会有问题吧？没有，你看、香得很。按照我现在钓鱼的大佬，我现在比你例配来。把我的鱼搞死啊！你搞这什么东西？这个不会的，这个是专门钓鱼的。你看着点哦，你别把我的鱼搞死了，跟你说。哎，看着嘞，搞死了我赔你。我这里好几千块钱鱼，200-300斤鱼没卖完呢。没事，只要是因为我的搞死的，然后我买了。你悠着点你。好。还有2分钟哦。我就那么快啊？我打开手机，我看着计时还有2分钟啊！你能钓一钓，不能钓你又收了我。你别急，你急了那个鱼都不吃了。我不急呀、我都没有干预到你，我是看着时间跟你说一下是吧？你等一下你不够时间也没关，不要赖我是吧？呀，我这怎么不吃口的？我这都钓了几下了。是不是你那个鱼料不行？那鱼料不适合自己吃，你是搞错了你。我先按照钓鱼老师的那个大法则这样配了。这不吃啊？也得吃，我去这个光这个饵料都花了几百。哎，行了，我跟你说，还有1分钟，你去钓吧。我去来到这个地方也钓不到，我去那么黑啊！没办法了，大哥，时间到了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时间到了。收竿。你干嘛？我要这个。你干嘛？啊？这条鱼我要了。你要我来要，你要我来我。今天我就吃了这个鱼了。哇，这的割了，一条也钓不掉。你家竿子问题。是不是你人问题，不是竿问题？哎，绝对不是我的问题的，竿的问题。帮我敲一个。啊，不是你自己捞吗？你拿个捞就捞嘛，还要等我啊？我钓不到，我还捞不到啊！去，就这个了。这个有点大了吧？要不要我来？哎呦，大哥，钓鱼不是这样敲的呀，这鱼被你这样敲还能吃吗？哎呦，你看。哎呀，我钓不到，我还能搞不到吗？把我杀了！这么好的鱼真的是被你敲的长，把我杀了是吧？看到我的来气我现在喂它半天不吃，你不要乱来行不行？搞了一天一个鱼都没搞到，多少钱？今天吃定它了。蹭一下钱，你比较值嘛，大哥，好不好？85。行。你肚子火啊！今天这非得吃个鱼，然后明天这再钓鱼。火什么火，对不对？有钱能办的事情，那个都不叫事。跟你说，6块有钱都办不了，这才叫事。我体验不到那个手感了，那个快乐了。拿过来让你体验一下，摸一下，甩多少钱啊？我要拉的那个感觉。可以拉呀，再给你拉一下嘛。我是一吃鱼我都钓不到，哎呀，然后今天是脸黑。你看我的满满的一水在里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是吧？你不能赖我。等我研究一下配方，然后我再过来找你。可以，欢迎你常时随来。这个钱这么好赚，对不对？10分钟50块钱，哪里赚嘛？我都不信搞不到了。你这里怎么搞给你？前面。我这真的这成空军了，我这空军老了，我空军一周了。这不是有鱼吗？怎么空军？这么大个鱼在这里？那不是我钓的。那也属于你的啦，是不是？那你不说，那谁知道你是空军了？你这说也没毛病啊。下次再钓不到来你这里买鱼，记得我的背着这溜一圈去。可以，我家这里都是随时都有大鱼的。有大鱼啊？行，下次要钓不到来你这里搞。这鱼量高，能看还是死的？能孵小崽不？这可以啊，那我就试一下嘛。拿回去试啊？对呀。
你能帮我扶一下吗？这个要扶才扶得了，要你才扶得了，因为它是母的，公要会母才能扶了，是吧？要不它扶不出来的。你到我扶的大老爷们儿，然后没那个功能。行了，我先扶一下它。你不要说大老爷们没那功能，人家笑的了，是不是？大男人都说没那功能。哇，这个声音可以。哇，可以啊！你这鲨鱼技术啊，有几年了吧？我技术啊？对呀。我技术一般般的，哪里懂的？哇，鱼我们钓了，跟你学一下这个鲨鱼技巧吧。可以，眼见功夫我要学吗？这么简单。到时候让我叫鱼界的那个闻风丧胆。这么轻松啊？就这么轻松啊？点点啥是不是？这有啥？我感觉你那像割张纸一样，那么丝滑，啪一下子划开了。简单呐、这个你看到2下，可能你比我杀的还厉害嘞。哦。哇，你这剁的不费劲吗？咔咔的完事了。可能是你看我这把刀又顺手嘛，所以说干活起来就顺啦，是吧？哇，刀的问题啊？不然呢？你得看着吗？你看嘛。等一下再看一下。难道我钓鱼的是因为鱼竿的问题啊？明天我重新再买一个。哇，这可以锋利啊，那么丝滑。你这是什么刀啊？我的？对啊。我的广东阳江刀啊，什么刀？炸鱼当用的？没有啊，加油也可以的呀。哇，轻轻一碰就断了。不然呢？哪里找的？我是专门定制的哦，找厂家。我就还要专门找厂家定去啊？哎呦，我们做生意的，是不是？你不定制把好刀，你怎么做生意嘛？怎么做人家？那我们做生意讲究效率呀。这对了，哇，这鱼头那么硬也可以保。给你定吧。对呀。你喜欢？喜欢啊，我鱼头也可以保。可以的。我刚刚看你的片的砍鱼头都可以啊。可以呀。砍切两用刀嘛，这个。砍切两用，我在家是砍切。我看一下你的锋利更。那你就放手去，这刀很锋利的，跟你杀刀不一样。我在家老是做饭的。小心点。可以，也没锋。看来的我也挺高档的。贵不贵这种？还好吧，不贵啊，就2位数的嘛。2位数啊？对啊。哪搞？你喜欢画这样子吗？你丢了，下次我直播间里面有的卖的。你直播间也有卖的？对。2位数马上可以吧？哇！我钓不到鱼，然后练一个鲨鱼技术。回去好好练一下，下次再来挑战，随时欢迎，等你过来啊！来，可以。我研究一下攻略，然后过来找你。好。计时吧。怎么这么奇葩的呀？干嘛跑来我这里钓鱼啊？哎，老板。喂，你好，大哥。送你50块钱，要不要？50块钱？对呀。什么情况？送50块钱干嘛？我想在你这里体验一下钓鱼啊。在我这里钓鱼？对呀。白送你50啊！你搞错吧？我这里钓鱼。对呀。你干嘛在我这钓鱼啊？我体验一下。我这里可能钓不上的哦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钓不上来我买，这50块钱我也不要。那可以呀，那你钓嘛？要钓多久啊？我要当着做生意，我也得让客人过来买鱼哦。10分钟行不行？可以，10分钟，那你钓嘛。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，跟你说。不怪你，我不会耽误你做生意的。行，那你在后面那里去哦。那我先把50块钱给你付了。可以呀，没事。等一下我要计时的哦。放心，你记吧。你去钓鱼场钓鱼再走。哎呀，说都累的不想说了。我就来你这儿感受一下，找感觉。啊，我卖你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遇到这么奇葩的事。钱给你付了。好，行。我这钓了啊，我就是想来感受一下这个鱼的快感。那我开始了啊。开始嘛，这能吃吗？你看。哎呀，他会吃的啊。这是我研究的配方，老香了，你闻一下。你这东西不会有问题吧？没有，你看香得很。按照我这个钓鱼的大佬，我这个比例配的。你把我的鱼搞死啊！你搞这什么东西？这个不会的，这个是专门钓鱼的。你看着点哦，你别把我的鱼搞死了，跟你说。哎，看着嘞，搞死了我赔你。我这里好几千块钱鱼，200-300斤鱼没卖完呢。没事，只要是因为我要搞死的，然后我买了。你悠着点你。好。还有2分钟哦。我就那么快啊？我打开手机，我看着计时还有2分钟啊！你能钓一钓，不能钓你又收了哦。你别急，你急了那个鱼都不吃了。
我不急呀，我都没有干预到你，我是看着时间跟你说一下是吧？你等一下你不够时间也没关，不要赖我是吧？呀，我这怎么不吃口的？我这个掉了几下了。是不是你那个鱼料不行？那鱼料不适合自己吃，你是搞错了你。我先按照教育老师的那个大法则这样配了。这不吃啊？也得吃，我去，这个光这个饵料都花了几百。哎，行了，我跟你说，还有1分钟，你睡觉吧。我去，来到这个地方也钓不到，我去那么黑啊！没办法了，大哥，时间到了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时间到了，收竿。你干嘛？我要这个。你干嘛？啊？这条鱼我要了。你要我来要，你要我来我。今天我就吃了这个鱼了。哇，真的割了，一条也钓不掉。你家竿子问题，是不是你人问题，不是竿问题？哎，绝对不是我的问题的，竿的问题。帮我敲一个。啊，不是你自己捞吗？你拿个捞就捞嘛，还要等我啊？我钓不到，我还捞不到啊！去，就这个了，这个有点大了吧？要不要我来？哎呦，大哥！钓鱼不是这样敲的呀，这鱼被你这样敲能吃吗？哎呦，你看，哎呀，我钓不到，我搞不到吗？把我杀了！这么好的鱼，真的是被你敲的长，把我杀了是吧？看到我都来气我去了，喂它半天不吃，你不要乱来行不行？搞了一天一个鱼都没搞到，多少钱？今天吃点好了。蹭一下钱，你比较值嘛，大哥，好不好？85。行。一肚子火啊！今天都非得吃个鱼，然后明天都再钓鱼。火什么火，对不对？有钱能办的事情，那都不叫事。跟你说，就怕有钱都办不了，这才叫事。我体验不到那个手感了，那个快乐了。拿过来让你体验一下，摸一下，甩在先啦。我要拉的那个感觉。可以拉呀，先给你拉一下嘛。我是一吃鱼我都钓不到，哎呀，然后今天是脸黑。你看我的满满的一洗在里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，是吧？你不能赖我。等我研究一下配方，然后我再过来找你。可以，欢迎你30岁来。这个钱这么好赚，对不对？我这边挣50块钱，哪里赚嘛？我都不信搞不到了。你这怎么搞给你？前面，我这真的这成空军了，我这空军老了，我空军一周了。这不是有鱼吗？怎么空军？这么大个鱼在这里？那不是我钓的。那也属于你的啦，是不是？那你不说，那谁知道你是空军了？你这说也没毛病啊。下次再钓不到来原生的美鱼，直接到我的背着都溜一圈去。可以，我在这里都是随时都有大鱼的。有大鱼啊？行，下次要钓不到来原生的。一样的，能看还是紫的？能孵小崽不？这可以呀，那我们就试一下嘛。拿回去试啊？对呀。你能帮我孵一下吗？这个要孵才不得了，要你才不得了，因为它是母的，公要会母才能孵了，是吧？要不它孵不出来的。你叫我孵的大老爷们儿，然后没那个功能。行了，我先孵一下它。你不要说大老爷们没那功能，人笑的，是不是？大人也都说没那功能。哇，这个声音可以。哇，可以啊！你这鲨鱼技术啊，有几年了吧？我技术啊？对呀。我技术一般般啫，哪里懂的？哇，以为我没钓到，跟你学一下这个鲨鱼技巧吧。可以，眼线功夫我要学吗？这么简单。到时候我叫鱼界的那个闻风丧胆。这么轻松啊？就这么轻松啊？天天发是不是？这有啥？我感觉你那像割张纸一样，我那么丝滑，啪一下子划开了。不简单啊！这个你看到2下，可能你比我杀的还厉害嘞。哦。哇，你这剁的不费劲吗？看看就完事了。可能是你看我这把刀又顺手嘛，所以说干活起来就顺啦，是吧？哇，刀的问题啊？不然呢？你在看着吗？你看嘛。等一下再看一下。难道我钓鱼的是因为鱼竿的问题啊？明天我重新再买一个。哇，这人可以锋利啊，这么丝滑。你这是什么刀啊？我的。对啊。我的广东阳江刀啊，什么刀？加油当用的。没有啊，加油也可以的呀。哇，轻轻一碰就断了。不然呢？哪里搞的？
我是专门定制的哦，找厂家。我就还要专门找厂家定去啊哎？呦，我们做生意的，是不是？你不定制打好刀，你怎么做生意嘛？怎么做人家？那我们做讲究效率呀、不对吧？哇，这鱼头那么硬也可以包。给你定吧，对呀、你喜欢？喜欢啊，我鱼头也可以包。可以的，我帮我看你的片片的砍鱼头都可以啊。可以啊。我这两用刀嘛，这个。砍切两用。我在家是砍干嘛切。我看一下你的锋没锋？那你们放手去，动得很锋利的，跟你教的不一样。我在家老是做饭的。小心点。可以，也没锋。看来的我也挺高档的。贵不贵这种？还好吧，不贵啊，就2位数的嘛。 2位数啊？对啊，拿搞。你喜欢的话这样子嘛，你给我下次我直播间里面有的卖的。你直播间有卖的？对对对， 2位数马上可以吧？哇，我钓不到鱼，然后练一个这杀鱼技术。回去好好练一下，下次来挑战，随时欢迎，等你过来啊。来，可以。我研究一下攻略，然后过来找你。好。计时吧。怎么这么奇葩的呀？干嘛跑来我这里钓鱼啊？嗨，老板，喂，你好，大哥，送你50块钱，要不要？50块钱？对呀、什么情况？送50块钱干嘛？我想在你这里体验一下钓鱼啊。在我这里钓鱼？对呀、白送你50啊你。搞错吧？我这里钓鱼？对呀、你干嘛在我这钓鱼啊？我体验一下。我这里可能钓不上的哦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钓不上来我买，这50块钱我也不要。那可以呀、那你钓嘛？要钓多久啊？我要当着做生意，我也得让客人过来买鱼哦。 10分钟行不行？可以，10分钟，那你钓嘛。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，跟你说。不怪你，我不会耽误你做生意的。行，那你在后面，那你去哦。那我先把50块钱给你付了。可以呀、没事。等一下我要计时的哦。放心，你记吧。你去钓鱼场钓鱼再走。哎呀，说都累的不想说了。我就来你这儿感受一下，找感觉。啊，我卖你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遇到这么奇葩的事。钱给你付了。好，行。我这掉了啊！我就是想来感受一下这个鱼的快感。那我开始了啊！开始嘛，这能吃吗？你看。哎呀，他会吃的。啊？这是我研究的配方，老香了你的，你闻一下。你这东西不会有问题吧？没有，你看、香得很。按照我现在钓鱼的大佬，我现在比例配的。你把我的鱼搞死啊！你搞这什么东西？这个不会的，这个是专门钓鱼的。你看着点哦，你别把我的鱼搞死了，跟你说。哎，看着嘞，搞死了我赔你。我这里好几千块钱鱼，200-300只鱼没卖完呢。没事，找的因为我要搞死的，然后我买了。你悠着点你。好。还有2分钟哦。我就那么快啊？我打开手机，我看着计时还有2分钟啊！你能钓一钓，不能钓你又收了哦。你别急，你急的那个鱼都不吃了。我不急呀、我都没有干预到你，我是看着时间跟你说一下是吧？你等一下你不够时间也没关，不要赖我是吧？我这怎么不吃口的？我这个钓了几下了。是不是你那个鱼料不行？那鱼料不适合自己吃，你是搞错了你。我先按照钓鱼老师的那个大法则这样配了。这不吃啊？也得吃，我这光这个饵料都花了几百。哎，行了，我跟你说，还有1分钟，你睡觉吧。我去，来到这个地方也钓不到，我那么黑啊！没办法了，大哥，时间到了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时间到了。收竿。你干嘛？我要这个。你干嘛？啊？这条鱼我要了。你要我来要，你要我来我。今天我就吃了这个鱼了。哇，真的割了，一条也钓不掉。你家竿子问题。是不是你人问题，不是竿问题？哎，绝对不是我的问题的，竿的问题。帮我敲一个。啊，不是你自己捞吗？你拿个捞就捞嘛，还要等我啊？我钓不到，我还捞不到啊！去，就这个了。这个有点大了吧？要不要我来？哎呦，大哥，钓鱼不是这样敲的呀！这鱼被你这样敲还能吃吗？哎呦，你看。哎呀，我钓不到，我搞不到吗？把我杀了！这么好的鱼，真的是被你敲的长，把我杀了是吧？看到我都来气我去了，喂它半天不吃。你不要乱来行不行？搞了一天一个鱼都没搞到，多少钱？今天吃定它了。蹭一下钱，你比较值嘛，大哥，好不好？25。行。一肚子火啊！今天这非得吃个鱼，然后明天再钓鱼。火什么火，对不对？有钱能办的事情，那个都不叫事，跟你说。
6块9钱都办不了，这好像是。我体验不到那个手感了，那个快乐了。拿过来让你体验一下，摸一下，甩大天啦。我要辣的那个感觉。可以拉呀，再给你拉一下嘛。我是一吃鱼我都钓不到，哎呀，然后今天是脸黑。你看我的满满的一起在眼里钓，你钓不了，怪不了我，是吧？你不能赖我。等我研究一下配方，然后我再过来找你。可以，欢迎你30岁来，赚钱这么好赚，对不对？我这边挣50块钱，哪里赚嘛？我都不信搞不到了。你可以怎么搞给你？切片。我这真的这成空军了，我这空军老了，我空军一周了。这里是有鱼吗？怎么空军？怎么带个鱼在这里？那不是我钓的。那也属于你的啦，是不是？那你不说那谁知道你是空军了？你这说也没毛病啊。下次再钓不到来人生的美鱼，接着我的背着它溜一圈去。可以，我在这里都是随时都有大鱼的。有大鱼啊？行，下次都要钓不到来人生的。下次一样的，能看也死的。能孵小崽不？这可以呀，那不就试一下嘛？拿回去试啊？对呀。你能帮我孵一下吗？这个要公才孵得了，要你才孵得了，因为它是母的，公要会母才能孵得了，是吧？要不它孵不出来的。你叫我孵的大老爷们儿，然后没那个功能。今晚我去孵一下它。你不要说大老爷们没这功能，人笑的了，是不是？大男人都说没那功能。哇，这个声音可以。哇，可以啊！你这鲨鱼技术啊，有几年了吧？技术啊？对呀。我技术一般般啫，哪里有你哇，以为我没钓到，跟你学一下这个鲨鱼技巧吧？可以，眼线功夫我要学吗？这么简单。到时候让我叫鱼界那个闻风丧胆。这么轻松啊？就这么轻松啊，点点发是不是？这有啥？我感觉你那像割张纸一样，那么丝滑，啪一下子划开了。不简单呐、这个你看到2下得，你比我杀的还厉害嘞。哦。哇，你这做的不费劲吗？看看就完事了。可能是你看我这把刀又顺手嘛，所以说干活起来就顺啦，是吧？哇，刀的问题啊？不然呢？你会看着吗？你看嘛。等一下再看一下。难道我钓鱼的是因为鱼竿的问题啊？明天我重新再买一个。哇，这可以锋利啊，这么丝滑。你这是什么刀啊？我的？对啊。我的广东阳江刀啊，什么刀？鲨鱼当用的？没有啊，家用也可以的呀。哇，轻轻一碰就断了。不然呢？哪里搞的？我是专门定制的哦，找厂家。我就还要专门找厂家定去啊？哎呦，我们做生意的，是不是？你不定制把好刀，你怎么做生意嘛？怎么做人家？那我们做讲究效率呀。这对了，哇，这鱼头那么硬也可以搞。给你定吧。对呀。你喜欢？喜欢啊，我鱼头也可以搞。可以的。我帮看你的片的砍鱼头都可以啊。可以呀。砍切两用刀嘛，这个。砍切两用。我在家是砍切。我看一下你的锋没锋？那你们放手去，动作很锋利的，跟你教的不一样。我在家老是做饭的。小心点。可以，也没锋。看来的我也挺高档的。贵不贵这种？还好吧，不贵啊，就2位数的嘛。2位数啊？对啊。哪搞？你喜欢的话这样子嘛，你丢了下次我直播间里面有卖的。你直播间也有卖的？对。2位数马上调一把。哇，我钓不到鱼，然后练一个鲨鱼技术。回去好好练一下，下次再来挑战，随时欢迎，等你过来啊。来，可以。我研究一下攻略，然后过来找你。好。